当我们听到压力这个词时，我们常常认为这是一件坏事，但并非总是如此。压力有不同类型，有些实际上是好的。有益的压力，或者说积极正面的压力，是你在为比赛做准备、与陌生人见面、坐过山车甚至参加考试时可能会感觉到的。有益的压力可以令人兴奋起来，它可能使你心跳加速或紧张，但通常不会持续太久。实际上，有益的压力可以提高你的表现，激活你的身体去面对眼前的挑战。每次处理压力时，你都会获得信心和应对技巧。在这些情况下，压力可以导致好事。然而，并不是所有的压力都是积极正面的。当某些事情引发出有害的压力反应时，它可能会对你的身体和心理造成破坏。如果它使你晚上睡不着，经常想要逃学或独自呆着，请务必注意这些行为。焦虑可能与它非常相似，但通常会无故发生，或压力源消失后还长时间持续。外部因素如不愉快的家庭事件或创伤性事件，经常会触发有害的压力。当困难特别严重，或事件定期发生，或持续较长时间时，它就可能会出现。每个人处理有害压力和事件的方法都不相同，但对于某些人来说，它可能会影响大脑发育、损害心脏、破坏免疫、扰乱激素等。感觉非常情绪化、头痛、胃不舒服、饮食不良或睡眠困难，以及心理健康恶化等，是对有害压力的常见反应。找到有用的应对方式非常重要，请与朋友、辅导员或信任的人联系，他们通常可以帮你理解你的经历。另外，照顾好自己，包括健康饮食、锻炼身体、保证充足睡眠、避免使用药物，并在需要时断离新闻和社交媒体，让自己停下来休息一下，这都会很有帮助。如果你不确定该向谁寻求帮助，你也不会孤单的。想要及时的帮助，就找老师、学校辅导员或校长。如果您无法释怀或有自残的想法，还有其他很多人和机构可以提供帮助。关键在于辨别清楚好的压力和坏的压力。压力可以是积极正面的，只要它不是无时无刻存在着，但当它开始占据你的生活时，那就成问题了。尝试增加能提升有益压力并减少有害压力的活动，这将能更好地平衡生活，提升质量。